这是我们的官网，我们公司主要研发、生产、销售汽车充电桩、智能氮气柜、电子防潮柜、屏蔽箱等自动化设备产品，并为客户量身打造定制化产品和系统解决方案。这是我们一款网络版的智能氮气柜，6门标准氮气柜，柜体采用 1.2 毫米烤漆防锈钢板，门箱高强度钢化玻璃，5层高载重可调层板，进口温湿度传感器，支持 Modbus 转 TCP/TP 网口通讯 RS485 联网。这一款是我们4门带有智能触摸屏的氮气柜，主界面显示温度、湿度、含氧量、设备状态和充氮状态，通过左上、左下、右上、右下4个界面控制4个门的开启，通过数据曲线查看之前的数据统计，系统管理进行系统数据设置。